来我看看有多少好兄弟第一次知道这枪是从这个游戏里知道的。是的，口菜就多练；不是的，口输不起就别玩。奇怪的枪，奇怪的外形，不管是枪的大小、武器的形状，还是离谱的旋转弹仓，你都看不出来这是一把霰弹枪，这玩意儿更像是一把激光炮啊！反正我小时候是这么认为。当我得知是喷子的时候，它震惊了我至少3天。而它就是这么一个神奇的武器，一把外形奇特的霰弹枪。除了气锤这个名字之外，请大家也记住它的真名 Jackhammer。正好我手头刚好有一把。咋的？一共原型枪就2把，美国都没有的枪，你让我搞一个啊？那不说我有没有这能耐，那法律允不允许啊？说起 Jackhammer 气锤霰弹枪，那指定得提到一个国家啊，那不用说你们都知道是谁，美利坚。哎呀，我真服了，能不能少整点活呀？这把巨大的霰弹枪是由名为约翰·安德森的设计师设计的啊。这位呢，曾经是朝鲜战争上的老兵，以前在战场上用过蹦动式霰弹枪，他觉得蹦动式霰弹枪非常的好用啊。是啊，大伙儿看了一大堆堑壕枪视频，他们都提出了一点：堑壕枪是一把抽住扳机、持续拉套筒就能持续射击的枪啊。子弹没了戳呀，当子弹没了的时候，自己就像导管傻逼似的啊。这位用霰弹枪给他用爽了，哎，他非常的喜欢霰弹枪，喜欢它的概念，喜欢它的使用方式，更喜欢它的火力。唯一不喜欢的就是蹦动式霰弹枪导管。那有没有办法搞一把不用导管就能持续射击的霰弹枪啊？这就成为他设计冲击弹的开始。实际上他是没有提出过疑问的，他说的直接就是：我就不信没有办法设计出一把不能持续射击的霰弹枪。确实，精神可嘉，行动力也很强。他很快就和一些志同道合的朋友一起创立了 Pancor Industries， 他们自己的公司潘科工业公司，并马上投入设计自己心目中的那把霰弹枪。从这时候开始啊，那全程高能，请大伙喝水的时候就咽下去，小心被呛到。他和他的那些狐朋狗友，所有人都充分的交换了意见，把简单和实用作为他们开发的障碍物，然后完美避开，最终诞生了一把你看好久才能看明白的激发机构的，看着外面到处都是洞和减重槽，却依旧重的一匹的，外形十分紧凑，内部却有着7、8个大小不一的弹簧，却依旧能够完美运行的十分抽象的霰弹枪。说句实话，他们能做到这一点，那也是十分给力的。曼利夏 M1894、纳甘1895以及韦伯利佛斯布雷左轮手枪，他们将这些武器的特点或者说优点全部结合，然后创造出了一个缺点放大器，再用木头和粘土制造了好几十个模型，使得机构能够恰好运行时，他们也宣布第一代 Jackhammer 诞生了。气锤霰弹枪啊，好东西啊！只不过这个设计和他们第一次设计相差的十分巨大就是了。而这个第2代气锤霰弹枪光是重量就有 7.94 公斤，而后续改进过的马克3 A1 就是经典外形的这一款空枪还是有5公斤，长度787毫米，说实话没到1米长啊。这把枪已经很短了，但是这个重量呢确实是挺能动的。而整枪的运行机构那就是前方高能，它的激发方式就像是导轨，因为整枪的机构说下来就是一个很长的连杆，从前握一直延伸到扳机，再从扳机延伸到上方的导器，再从导器连接到枪机，再从枪机加上枪管，是一个弧线啊。这让我想起了老二啊，你怎么就是个纸片人啊，老二啊。言归正传，哎，您猜怎么着？这么长的作用机构居然没有一个零件是没用的，省略下来就一句话：史山大王。每一个零件都是完美运行的，但是这些零件缺一不可，就算是一个微小的弹簧断裂都能让这把枪进入植物人状态，那这个就真得佩服一下设计师了啊！那这群人要是去 BVVD 呢打工，那占领这 B 游戏这辈子都没有这么完美的运行过。它的作用原理呢倒其实不难理解，就看着它是真的顶。先扣扳机，扳机带动连杆解锁固定在导器中的卡榫，卡榫解锁枪机向前移动，撞针撞击子弹底火激发弹药，火药燃气推动枪管向前移动，枪管带动导器一并向前移动，并挤压弹簧进入临界点，借助弹簧的反作用力再带动整个枪机组走回程，然后再看弹槽。弹槽呢采用了韦伯利佛斯布雷的滑块导轨机构。这么说吧，用后坐力带动弹槽移动，
具体为导气上面有一根螺栓，枪管运动时不是会带动导气移动吗？已知导气是不会动的，能动的只有弹巢，所以导气上的螺栓会沿着弹巢上设计好的 Y 字形导轨移动，使弹巢转进下一发。枪管向前走的时候，它走前半段行程；枪管因为作用力后退的时候，它走后半段行程，然后进入下一发。但这种机构出问题了怎么办呀？没关系，你看见枪托后面的扳机了吗？就类似 AR 的辅助推机柄，如果没转进下一把，就拉一下后面的拉机柄，它就转过去了。那人还怪好嘞。你看这个设计是不是很贴心？在冗杂的内部居然给你贴心的设计了个辅助拉机柄，是啊。因为这一切都是计划的一部分，包括这个弹巢都是计划的一部分，缺一不可。是啊，离开这个弹鼓，枪也不能正常工作啊。那枪管是黄铜的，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这也是计划的一部分。因为用不了黄铜枪管，它就没有办法做到力的相互平衡和散热。反正你现在又刮不到枪管，是吧？但是你说，为啥枪管要这么长？你枪管要不这么长，你握柄的工作流程就不够长，你就推不上。你说神奇不神奇？因为这也是计划的一部分。因为气锤仅剩的2把原型枪只有1把是可以射击的，另一把马克3 A1 只是一个不能射击的模型，所以我们就以这把可以射击的作为参考来给大家说。首先，这把枪的设计它都是不完善的，240发每分钟的射速，10发弹容的弹鼓，打完之后就会进入到一段很长时间的闲者时间。因为这把原型枪啊，它并没有设计如何换弹。你说好玩不好玩？我设计了枪，但是我还没设计换弹呢。因为这把枪它只是一把概念枪，就是用来测试能否正常击发的武器。能击发吗？能，那就行了。所以换弹什么的你得先卸下后托，然后卸下辅助拉机柄，然后拉动前面的握柄，解锁弹巢，抽出弹巢里面的黄铜管，取下弹巢，然后装个新的，然后再按照刚才的流程再装一遍。那你要是拿着这把枪，你能死多少遍？这就是气锤。而改进版的马克3 A1 终于是设计好了换弹，终于是变得简洁美观了啊！这个只需要看一遍战地3的换弹你就知道怎么换了是简单了，但是真的简单了吗？你要知道它的弹巢是没有办法自己复装的，你得把它送回工厂才能进行复装那么我们这么算，一把 PKM 整枪重 8.4 公斤，气锤霰弹枪整枪重 7.94 公斤，什么概念毛子的 PKM 一把枪就算100发弹量吧，你呢10发实际上要算下来的话，那12号霰弹是把1磅的铅搓成12个丸子，那算下来我比 PKM 子弹多呀，傻逼是吧？人家100发子弹能突突好长时间，只要他想，他能突突1坤10。那你呢？秒男是吧？秒男完了之后，队友被 PKM 压制，然后你说别催，我还在这卸排障杆呢。当然咱们也不是一来就要往死里骂的，它也是有优点的。气锤霰弹枪尺寸紧凑，火力强大。拜它的设计所赐，气锤霰弹枪全自动下可以达到240发每分钟的射速，但也只是仅此而已。不过它的弹鼓呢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可以当做扩建地雷使用，这是一种被称为捕熊夹的专利技术。你可以在上面装一个半发引信埋在地上，就可以变成一个反步兵地雷了。那我他妈绑个手雷不一样道理吗？又是一个华而不实的设计。这就是气锤。当1987年气锤被设计出来，就十分的不受欢迎缝缝补补又3年，在1990年才设计出简化的最终版本马克3 A1，也就是大家经常看到的这一把，但是也是于事无补，没人买笑死，根本没人要。那为了能卖出去一把枪，他们也只能参加 CAWS 计划，与 AAI 的 CAWS、HK 的 CAW、弗兰基的 SPAS 15进行了竞争，然后呢，这些是一个都没被采用完了，美国国防部还要嘲讽 Vegetable just training. If you can't take this, just leave. Past is past. Future is future. Sir, you always take past combine the future. Why don't you take double barrels combine your design? 是谁也没入选，还惹了一身骚。那图啥呢？那打入民间市场民间，美国烟酒枪炮管理区拿着他的蓝图看了又看，看了又看，看了又看，拿着他的实枪看了又看，看了又看，看了又看，最后得出了一个结论：
This is light machine gun. It's a machine gun. Machine gun. 咋就轻机枪了？你拳子动，有中。你2秒半打完一梭子，120个弹丸就要2秒半，那你不是轻机枪，你是个屌啊！于是，这就等于在民间被判了死刑。军用没人买，民间没人要，横批：癌症晚期。虽然气锤的火力强大，尺寸紧凑，但是这依旧不能掩盖气锤霰弹枪的短板。外形设计的再好，内部的抽象设计加上无人问津的生涯，无疑是给气锤判了死刑。气锤唯一的用户就是游戏厂商，游戏厂商十分的喜欢气锤的外形，其科幻的造型让其成为一些电影或游戏的明星。但是游戏公司是不可能帮助气锤进行生产的。很快，潘克公司就破产，和气锤一起销声匿迹了。Jackhammer 冲击钻自动左轮霰弹轻机枪，它是匪夷所思的，是华而不实的，其抽象的设计注定了其失败的命运。它也只是在武器中的昙花一现，毕竟谁会为一款又重又没用的武器心安理得的掏钱呢？